哎呀，这不是逮了吗？这是刚刚陈涛拿咱们这个进口原色纯手工大力马线，钓好多的高度4米左右的，一指半的网眼带的啊！看这大鸡瓜，上了网顶，穿定了，下边还拍着有呢。应该肯定下边还得多呀，穿定了。钓好多的高度4米左右，这网上了8斤左右的前坠，特别好撒，好开顶，抓一小个活的，看怎么样？带了吧？抱网。好山的，你看看，这一网多少米？好像一个山，连这个大弄根都拔下来了。那这不不动了，看不这么看结实不结实？看吧，连弄根都拔下来了。然后最后还挂着网，还逮这么多鱼，怎么样了，姐们？咱家这网做的怎么样？喜欢咱们家这套网定了下边肯定爽。直接去咱们左下角的小黄车下单就可以了啊。野河爆网了，收到货直接用，野河里边啊。一网好几斤，拿起来直接就可以用的网。喜欢户外捕鱼的，哎呀，这大背叉，来吧，硬拔。来看直播啊。那是好的，硬个大的。